下雨了，就是一直阴天，然后回南天嘛，衣服啊都湿哒哒的，内裤都没有干哦。我这几天晚上没有睡好，所以现在都有黑眼圈了。大家都在评论里面说果果有黑眼圈，确实是有，因为这几天果果不是咳嗽了嘛，就是晚上咳得很厉害，然后都没有睡好。今天下午的时候，果果请了一会儿假，然后去医院看了一下，是有一点支气管炎，就是喉咙干痒嘛，就是没有痰的那一种。大家春天要多吃水果，然后注意身体哦。然后很多朋友呢都问果果过年那个相亲相的怎么样了，果果呢就跟大家聊一下吧。过年这个相亲呢其实挺尴尬的，因为广东这边相亲嘛都是双方父母啊约着大家一起去喝茶，其实就是认识多一位朋友而已啦。也不算说成功与失败了，反正就是有了联系方式，私底下呢也没有怎么联系，可能是就是说大家对大家没有什么感觉吧，所以就没有联系。我觉得吧，就是感情这个事情就是顺其自然。父母就是我爸妈觉得果果应该要谈男朋友了。我自己呢也在寻找当中，就是其实这个缘分到了话，就很顺其自然的一件事情了。然后很多头条上面的朋友说果果你是不是要求太高了呀？今天就跟大家说一下，果果其实要求不高的。只要是孝顺父母啊，还有具有上进心啊，然后脾气好啊，性格好啊，各方面就是差不多就行了。身高的话1.75米吧，帅不帅不重要，主要就是性格好，脾气好就 OK 了呀。如果大家有的话，你可以在下面评论让果果看到哦。然后其实就是说到相亲嘛，就是父母都很着急，然后就是说，哎呀，你赶快嫁出去啊，或者怎么的，就是他们总是觉得年龄一到，然后就是他们身上的一种责任吧。在一次冲动的宇宙，不自觉想要和你闹，试探自己多重要，从那琐碎的小事唠叨，为你准备好的毛巾牙刷，也愿意剪断了轻浮的长发，希望剩下半边衣柜能过手你所有的心啊，所有印象，为你细心准备一日三餐，也愿意聆听倾诉，不厌其烦。柜子里的情侣装摆得满满，喜欢睡前说声晚安。第一次看见你的笑，被抓的灵魂逃不掉，试着再一次拥抱，找回丢你的笑，被抓的灵魂逃不掉，试着再一次拥抱，找回丢失的心跳。在一次冲动的宇宙，不自觉想要和你闹，试探自己多重要，从那琐碎的小事唠叨，为你准备好的毛巾牙刷，也愿意剪断了轻浮的长发，希望剩下半边衣柜能过手你所有的心啊，所有印象。